OK， 同学们，就我们来看这个三年级数学活动本第八页哦。那么来到这个活动期，估一估哦。那么这个就是估算的意思哦。那么估算数量在空格里填上多余或少余哦。所以我们看第一题哦。OK， 这边有150块拼图哦。所以呢，那么这个是150块拼图，是你要填多余还是少余哦 ？OK， 好像这一个的话。你看到它是已经150个了，那么它这一个拼图又一样的大小哦，所以这肯定是少于哦。OK， 我们用眼睛都可以看了哦。那么到第二题 ，OK， 这个800克这个麦圈哦，那么这个它是一样的这个器皿哦，所以呢，它这个多出来肯定是多过了哦。所以多余 OK， 接下去我们看第三题哦。OK， 是这个是1500颗珠子哦。那么如果你分一半的话，这个好像是一半哦。OK， 如果你可能大概看的话，这边是3cm 多、哦、那么这个是它的一半哦。所以这肯定是一半来的哦。就说这个的一半哦。这个的一半就等于这个哦。所以这个1500颗珠子如果分一半的话就是750哦，因为我们1000除以2的话就是500哦，500再加这个500的一半就是750哦。所以这个呢，他讲1000颗珠子，那么肯定是少于哦，不是没有理由多过1000了，所以是少于。OK， 这个是三年级数学活动本第八页哦。OK， 如果可以的话，你就在这边你可以按 subscribe 哦。那么另外你也可以在这边按一些有关系到的这个 video 哦。那么你也可以在这边下面的 description 这边你看一看有没有这个链接，可能你可以下载这个 APP 哦。